大地黄神回复：吃甜不会咳嗽，凶手其实另有他人。黄医师，每次去看医生都说哦咳嗽，那不要吃甜的，其实好像也没那么严重，对不对？咳嗽不要吃甜的，然后再给你开咳嗽药水，喝起来是什么？甜的，回去沙士加盐，甜的，枇杷膏，甜的，对不对？冰糖炖水梨，甜的，盐烤橘子，哇，好好吃哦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有的时候大概不用太在意这件事情，可是你会发现很多小孩子咳嗽的时候，他如果吃零食或喝饮料，就真的会咳。所以妈妈就会有点搞糊涂了。哎，你刚刚又说咳嗽其实甜没有什么差别，可是我吃甜食真的会咳啊，所以凶手显然另有他人。谁？对，就是添加物啊。谁？就是你可以只要了解，你如果吃蛋糕啊、吃饼干，它里面也许不只有糖，它可能还有加一些香精啊，加一些有的没的化学物质。我倒比较觉得那些东西才是让女孩子咳嗽的凶手。至于糖这件事情，像蔗糖，其实已经有研究告诉我们，这些糖分反而会让我们的这个神经比较不敏感，当然不是可以完全止咳，但至少敏感度会降低。所以以后不要再说咳嗽不能吃甜喝甜了，应该是说不能吃垃圾食物，不能吃零食甜食，这样讲才是正确的。了解。